夏天，足坛和篮坛都发生了历业内震惊的交易。C 罗转会离开皇马加盟尤文，而詹姆斯则离开自己的家乡球队克利夫兰加盟湖人。对于这两名33岁的老将来说，他们依然渴望证明自己，即使离开了自己曾非常熟悉的球场。Face Football Times 作者 Duncan Seaman 谈论了这两名巨星的影响力，也分析了 C 罗是否能够助意甲重返那个黄金时代。七月初的时候，在选择第二次离开家乡球队克利夫兰之后，勒布朗詹姆斯的代表宣布这名巨星和 NBA 豪门湖人签约4年时间。尽管这笔交易才发生不久，但这似乎预示着 NBA 的格局将再次发生变化。詹姆斯是同龄球员中最为出色的球员，也可以说是 NBA 历史上第二伟大的球员。他加盟了 NBA 历史上第二成功的球队。不过自2010年之后，湖人就未能获得过总冠军，而且自2013年开始，紫金军团就未能闯进过季后赛。而在2013年之前的37年，他们仅有两次未能闯进季后赛。围绕着詹姆斯加盟湖人有着各种议论，最主要的还是关于 NBA 西部的格局。作为一个整体，NBA 急需找到一支能够和勇士抗衡的球队。过去四个赛季，勇士三次获得总决赛冠军。尽管在 NBA 建立一个王朝并不容易，对于一个自诩竞争激烈的联盟来说，勇士展示出重返了意大利。12个月之后，特雷泽特和舍甫琴科加盟意甲。之后一个赛季则是克劳迪奥、洛佩兹以及萨穆埃尔。鉴于过去20年来欧洲足坛经济实力的格局已经发生了巨大的变化， C 罗加盟尤文是否会产生同样的效应还有待观察，但斑马军团此举可能在长期内都有益于意大利足球。二怪的强大统治力并不是什么好事，就在詹姆斯离开俄亥俄州前往加利福尼亚一个多星期后， C 罗离开皇马加盟了尤文，这是足球历史上最令人惊讶的转会之一。过去15年里， C 罗在足坛的地位和詹姆斯在 NBA 的地位相似，两位伟大的球员不断改变人们的认知并重新书写历史。然而詹姆斯的决定受到了一些赞扬，但 C 罗的举动在很多方面都被认为对意甲来说是个坏消息。这是因为如果拿 NBA 进行比较的话，C 罗加盟的就是意甲的金州勇士，尤文获得了过去七个赛季的意甲冠军，获得了过去四个赛季的意大利杯冠军。在强敌云集的欧冠赛场上，斑马军团也在过去四个赛季两次杀进决赛。尽管最终功亏一篑，尤文一直都在一个世界级的球场踢球。和其他大多数意甲俱乐部不同的是，这座球场是他们自有的，他们几乎无需展示自己强大的经济实力就能够让其他意甲俱乐部完全臣服。简而言之，作为那不勒斯、米兰双雄和罗马的球迷，可能现在要长叹一声，在最好的球员加盟最好的俱乐部之后，光看新赛季的意甲还有什么意义呢？确实， C 罗从皇马加盟尤文的决定有着让意甲更不均衡的风险，这笔转会是意甲联赛的里程碑事件。上世纪80年代和90年代，意甲俱乐部在转会市场上总是能够呼风唤雨，但在过去10年时间里，他们发现自己只能讨价还价。尽管这可能并不像出现在 Primark 爱尔兰廉价品牌零售商的店里，但更多的就像等待购物在线目录，而不是出现在阿玛尼精品店里。过去几年时间里，意甲俱乐部总是寻找那些不那么耀眼的球星，在意甲进行打磨之后，将他们出售给欧洲其他俱乐部，以获取丰厚的利润。埃利森最近加盟利物浦是一个很好的例子。2012年和2013年，那不勒斯将卡瓦涅和拉维奇以总价8300万镑出售给巴黎圣日耳曼，同样如此。2013年夏天，蒂亚戈·席尔瓦和伊布搭乘同一趟航班前往巴黎圣日耳曼，出售这两人让米兰入账5600万镑。而2015年，
米兰的同球死敌国米以3200万镑的身价将科瓦西奇出售至皇马。同样是那个夏天，拜仁花费3200万镑转会费将比达尔从尤文带到了安联球场。作为全世界经济实力最为雄厚的英超，他们过去两个赛季从意甲引进了博格巴、萨拉赫和吕迪格，这三人的身价达到了 1.62 亿镑。2013-14 赛季开始之前，英超俱乐部花费了5000万镑从意甲带走了拉梅拉和约维蒂奇。当然在这方面也有例外，伊布就是其中之一。2004-09赛季在意甲效力的经历让瑞典人获益匪浅。对于其他球员来说，在意大利踢球对于他们的进步以及身价的上涨至关重要。伊瓜因加盟尤文逆转了这个潮流。在 C 罗加盟意甲之前，阿根廷射手是过去十年意甲引进的真正大牌的球星。即便如此，一些人会争辩称，尽管伊瓜因在进球方面的表现足够出色，但他从未确立自己世界级球员的地位。另一方面，意甲证明了自己在球探系统方面的先进性。迪达拉、皮亚尼奇和莫腾斯的崛起更多的证明了意甲是让球员取得进步的地方，而不是一个更吸引球星的联赛。根据德国转会市场提供的数据，过去十年时间里，只有2008-09赛季意甲俱乐部从其他联赛引进的身价最高的球员比其他联赛从意甲引进的身价最高的球员身价更高。不过 C 罗的加盟彻底改变了这样的局面。在 C 罗令人惊讶的转会尤文之后，对足球也有着深刻了解的曼联主帅穆里尼奥表示，意甲已经成为世界上最为重要的锦标，足球世界里能够发生任何变化，现在国米、米兰和罗马的前景发生了变化，而 C 罗加盟之后尤文变得更加强大，这样的签约让他们备受鼓舞，他们为意甲奉献了质量、关注度和兴奋度。我要祝贺尤文， C 罗加盟意甲的影响是全方位的，这包括为意甲的市场开发、广告费以及商业效应。曼联主帅所说的没错，他也不是唯一一位认为自己的同胞能够在新俱乐部产生巨大影响的人。在 C 罗加盟尤文宣布之后， ESPN 记者、意大利足球专家加布里埃尔·马尔科蒂 Gabriel Marcotti 在推特上写道，上次意甲签下拿到金球奖的球员时，他的名字也叫罗纳尔多·卡卡，在意甲达到了巅峰，而罗纳尔迪尼奥加盟意甲时已经走下坡路。巴西的罗纳尔多加盟意甲的时候，他的身价是现在令人难以相信的1950万镑。即使经过通货膨胀的调整，这样的转会费在今天也只有区区3200万镑。但这已经是当时的球员身价记录。当然，两位罗纳尔多在声明上有很多相似之处，但也有一些显著的差异。这不只是因为巴西的罗纳尔多当时加盟的是一支已经8年没能获得冠军的国米。当巴西的罗纳尔多站在莫拉蒂身边亮相时，他还是几个月才年满21岁，而 C 罗转会是要比他年长12岁。同样，如果说 C 罗加盟尤文是意甲一个重大事件的话，巴西的罗纳尔多从诺坎普加盟梅埃塔是意甲正逢盛世。在巴西的罗纳尔多加盟国米之前，两名金球奖的主巴乔和维亚已经在意甲效力，而巴西的罗纳尔多在1997年获得了金球奖，齐达内在那年的评选中位居第三。一年之后，两人在金球奖的评选中互换了位置。2000年的时候，齐达内在金球奖的评选中位居第二，米兰的舍甫琴科则连续第二年位居第三。如果说意甲球员在这个时期能让竞争对手全面处于下风的话，他们的俱乐部也是一样。在巴西的罗纳尔多加盟国米之前的七年时间里，意甲球队有6次杀进了欧冠决赛，并且获得了其中一半的冠军。在那之后的20年时间里，意甲球队只有8次闯进了决赛，获得了3个冠军。在联盟杯中也有类似的情况发生。1990年至1997年，有6支意甲球队闯进了决赛。
并获得了其中的五个冠军，并且有五次获得亚军。事实上，有三次决赛都是意甲球队之间的内战。第四次欧联杯决赛的意甲内战发生在1998年，罗纳尔多的出色发挥帮助国米以3-0的比分战胜了拉齐奥。1999年的拉齐奥是迄今为止最后一支获得联盟杯、欧联杯的意甲球队。在接下来的十年时间里，英超的经济实力、西甲在欧战中的统治力以及德甲重塑自身的能力，让意甲落后于其他欧洲主流联赛。从更广泛的角度来看，意甲球队在球场上的衰落成为了一个灾难性事件爆发的前奏。2006年的电话门丑闻动摇了意大利足球的根基。在同一年，意大利获得了世界杯的冠军，这是一个不可思议的成就。但是对于那些对意大利足球感兴趣的人来说，这样的成就显然是过去十多年来一个例外。自相矛盾的是，尽管意甲有着明显的下滑趋势，但他们在另外一方面却明显领先于其他欧洲联赛的对手。阿切洛蒂、曼奇尼以及最近的孔蒂及萨里都将自己的足球哲学散播向国外，这证明了即使意甲这样的联赛不再对球星有非常大的吸引力，但他们依然培养出了高水平的教练。 C 罗面对的新教练阿莱格里本和其他欧洲联赛的俱乐部联系在一起，但他选择了继续留在都灵城。而在外闯荡九年之后，安切洛蒂重返了意大利足坛。尽管安切洛蒂的决定不能归因于 C 罗加盟尤文，这是因为在 C 罗加盟尤文两个月之前，安切洛蒂已经被任命为那不勒斯主帅。但是现在即使在球场之外， C 罗已经展示出了自己的影响力。由利兹联队老板安德烈拉德里扎尼 Andrea Roderick Sani 拥有的11人体育 11 Sports 击败 BP 体育，获得了未来三年意甲的独家转播权。这样的交易达成意味着 BT 体育和意甲六年的合作终结。完成交易之后，11人体育 CEO 马克·沃特森 Mark Watson 直言不讳地谈论了 C 罗带来的影响力。他说，意甲在英国和爱尔兰有着一批忠实的球迷， C 罗签约尤文之后，这样的兴趣与日俱增。与11人体育的交易可能只是意甲俱乐部在电视转播方面收益明显增加的开端。6月初的时候，意甲改变了电视版权的合作方式，这结束了意大利天空体育独霸一方的特权。他们的目的就是为了赚取数亿镑的收入，意大利天空体育能够转播意甲任何一场比赛。大联赛新的版权体系意味着比赛被分别打包出售，这和英超的运作相似。可以预见的是，这样的行为让球迷们非常失望，因为他们不得不支付大量的订阅费。但是这是意甲希望缩小和其他联赛经济差距的重要一步。这并不是说尤文和他的竞争对手在转会市场上非常小气，除了英超之外，写这篇文章的时候没有其他任何联赛比意甲在今夏花费了更多的转会费，尤文在这方面占据了比较大的比重。除了 C 罗之外，他们还在凯塞洛和道格拉斯科斯塔身上花费了7000万镑资金。而为了签下了英格兰和阿根廷年轻射手老塔罗马丁内斯，国米共花费了5300万镑的转会费。在米兰方面，红黑军团从尤文引进了伊瓜因和卡尔达拉，后者被认为是意大利足坛最有前途的后卫之一，同时他们将博努奇又送回给尤文。C 罗加盟尤文之后，斑马军团显然需要牺牲一名前锋给葡萄牙人腾出位置，但米兰显然做出了一笔相当划算的交易，这让处在动荡中的他们依然能够保持一定的雄心。当然意甲也有像阿育森、若日尼奥、费利佩安德森以及托雷拉这样的球员离开，但人们的感觉是这样的趋势正在慢慢改变。如果尤文获得意甲八连冠的话，那么 C 罗的加盟只会让尤文相比其他俱乐部的优势变得更大。然而足球世界里一切都并非一成不变，即使在意甲也是一样。即使像尤文这样一家
财政实力让竞争对手相形见绌的俱乐部。显而易见的是， C 罗转会尤文的一些财务细节还是引起了部分人的担忧。仅仅在薪水方面，尤文承诺向 C 罗在合同期内支付 1.07 亿镑的薪水，另外白马军团向皇马支付了8800万镑的转会费。虽然 C 罗并不是一位普通的33岁球员，但在22年未能触摸欧冠冠军奖杯之后，尤文只有实现了这样的夙愿，才会认为自己的高额投资产生了相应的回报。最近那不勒斯主席德劳伦蒂斯在接受 Mediaset 采访时表示，在一位职业生涯即将结束的球员身上投资如此多的资金是非常危险的。不要忘记 C 罗已经处在特定的年龄。另外，在俱乐部的资产负债表上，尤文进行了一次重大的赌博。让我们看看尤文最终在商业上的成功是否会超越在竞技上的成功。看到自己的直接竞争对手签下了世界上最好的球员，德劳伦蒂斯的话背叛了自己的感受，但他的言语中也包含着一些警告成分。如果忽视这样的警告的话，将是非常无知的事情。无论这样的威胁有多么遥远，现在你还很难想象尤文和 C 罗在意甲能够持续多久的统治力。但这笔交易给尤文和整个意甲带来的影响令人着迷。1997年巴西的罗纳尔多加盟国米之后，马塞洛·范拉斯、斯坦科维奇和亨利也来到了意甲，而维埃里也在西班牙效力一年时间后